麦迪亚靠腰。毛利侦探与麦迪亚警官是破案搭档，没有什么案子他们侦破不了的。其中有个陷入焦灼的奇案，嫌疑犯已锁定某家族成员，老大、老二跟老幺，大家都不承认自己是犯人，并不断地嘲笑毛利侦探不过尔尔、徒有虚名。毛利，毛利，走路歪歪少一粒。毛利侦探听闻后大声呵斥：“麦迪亚靠腰！”于是麦迪亚警官立马上前铐住老幺，而老幺知道法网难逃后，只好将罪行全盘托出，案件也因此落幕，使得正义得以伸张。以上的故事告诉我们：麦迪亚靠腰，控制室中杯无糖冰美式。我们下次见。